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我今天带给大家崩坏星穹铁道 2.4 减 2.6 卡时安排，星期日即将上线，首尾成云插队来袭，崩坏星穹铁道起飞，警员补强计划启动， 1.0 时代适应来事业第二春，任克拉拉都能喝汤。大家都知道，随着版本的更迭，有不少 1.0 时代的 C 位渐渐随着时代的浪潮退出了星铁的舞台，成为仓管，相信有不少角色都是大家的意难平，是曾经是云上五霄娃后却变为星河猎手的任，还是剧情强度很高却受制于机制的罗浮将军警员。所幸官方并没有忘记他们，有舅舅爆料 2.0 版本末期会对 1.0 版本的几位角色补强，并解决机制上的硬伤，2.0 末尾将会给某位 1.0 高人气 C 大补强，将会以另外一种类似但又相反的方式补强另外一种机制的角色，其中涉及但不仅限于某个 2.0 低金战神，辅助能力很专但会很强，能吃到的角色即会大加强，在各种体系中就业很灵活，不会适配传统职商大 C。 前面说了很专，这位角色将会是串联多个机制的重要角色，关系到以后的技能设计和出卡策略，相信大家看到这则消息心里一定有了自己的答案。首先 2.0 的低金战神大家一定也知道，星铁 2.0 到目前符合低金战神称号的角色只有刘盈一位，而刘盈除了击破外还有一个特点，就是烧血。目前 1.0 版本中烧血的角色有两位，一个是刃，一个是静流，这两位角色的人气都不低，既然是补强，个人感觉刃的可能性会比较大，而静流自身强度就不低，据说警员后续也会迎来属于自己的补强计划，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大家都知道，官方在前段时间公布了后续角色的例会，相信大家对后续角色到底安排也是非常期待的。首先就是 2.4 的角色安排，其实官方已经发过天外卫星通讯了， 2.4 的角色是云里加娇秋。云里这位角色的上线时间其实大家还是挺意外的，毕竟当初大家都认为会是飞霄先上线，不过卡池这样安排的话也是给想抽飞霄的玩家留下了足够的缓冲空间，大家可以合理的安排自己的抽卡规划。然后就是 2.5 的卡池安排了，目前来看的话 2.5 即将上线的角色将会是飞霄加灵莎，而且有舅舅说在曝光的角色中，莫泽将会是一位四星的雷系巡猎角色，如果情报属实，那么莫泽将会和飞霄、灵莎一起在 2.5 卡池上线。飞霄根据情报来看，可能是一位风系的击破巡猎角色，而灵莎将会是一位火系丰饶角色。在这里，大家还是要理性看待灵莎是流营队伍售后的说法，毕竟灵莎的出现就意味着要淘汰掉加拉赫，希望大家理性看待。最后就是 2.6 之后的角色上线的消息了，由于 2.6 版本离我们还是太远了，所爆料的消息准确性肯定是会有所偏差的，所以大家看的时候还是要保持理智。 2.6 版本可能会迎来之前大家一直在讨论的同位体八重鹰，据传这个角色是一位冰系巡猎角色，但是这位角色目前只是推测，因为小编个人感觉八重鹰在江户星上线才是比较合适的，后续还会有星期日这位角色的上线情报，不过这位角色目前的消息暂定为虚数同鞋，大家可以期待一下。